联盟大小王的时代真的要结束了。詹姆斯和杜兰特的球队都是0-3落后，这还是首次出现这样的情况。这2天的比赛看得真是让人唏嘘啊！老迈的湖人真是拼了老命也拿不下1场胜利啊！老詹拖着39岁的身躯，拼尽全力冲击内线，而命中率呢已经没有那么高了。无论是启动的速度还是腾空的高度，都有肉眼可见的下滑。今天的太阳呢，被年轻的森林狼全场吊打呀！三巨头的发挥不能说不好，但就是防不住啊！格尔萨面对年轻的狼王爱德华兹，那是一点办法都没有啊！华子面对三巨头，谁防他都能摁着打，好像有用不完的体力。防守端飞天遁地，进攻端是无可阻挡啊！把太阳冲的是七零八落，千疮百孔啊！而太阳呢，打到最后，那老戈登啊、阿杜啊，腿都已经迈不动了。比尔和布克本身防守呢，也不是他们的强项，篮板球全场输了22个呀，被能跑能跳的森林狼给抢爆了。现在的时代真的已经变了，上赛季湖人和勇士还能上演以下克上的好戏，湖人还能打到西决，勇士太阳呢西半决，今年的詹杜可能就一轮游了，而库里呢早早的就去备战奥运了。现在站上舞台的是雷霆、森林狼这样的新生代和掘金这样的中生代。哦对，还有快船，还是先过了独行侠这关再说吧。